台南有一间精密工业公司，头家创业30年来，甲员工当作一家伙啊，常常甲员工分享，只要愿意做，拢欢迎留落来做伙打拼。而且全公司人数109个人，其中的中高龄甲高龄员工就占了58人，高达50%以上，堪称是中高龄就业的幸福企业。伫台南制作机能性布料，主要生产蓝绿衬衫、特种甲流行布料等精密工业公司。在创业30年以来，将员工当作一家人，并且聘请有50%中高龄员工，佮引进一种自动化设备，减轻工作负担，日前佮更加得到劳动部颁发2020促进中高龄者以及高龄者就业机优奖。东仙公司很不容易哈，那聘用中高龄的劳工朋友就达到50%。那也提供了很多的友善的设施啊，可以是我们台南地区的幸福企业。那在这边呢，我们鼓励事业单位的朋友啊，可以多给中高龄朋友一些机会。那他们的工作经验以及稳定性、忠诚度都很高。将家己的员工当作一家人的经营理念，当处长的陈冠洲表示，在过年回来的时阵，我会向员工表达，你拢是我的一家人，只要员工愿意做，拢欢迎留落来做伙打拼。每年在尾牙的时候，我都会跟同样讲这么一句话：哦，咱今年回来的时间更高啊，因为你们都是我的一家人。我也是跟所有的员工讲，只要你有体力，你愿意做，你还想做，欢迎你们留下来，一起走下去。为了要减轻中高龄甲高龄者的员工伫工作上的负担，是引进自动化设备。伫公司工作13年的员工表示，现在作业自动化以后，伊的体力负担减少，工作效率也提高。坐久了哈，腰本来就是会不舒服啦，啊手也是会酸痛啦，啊就是自动化了以后差很多啦，就是体力负担会少很多啦。对于这间公司总人数109个人。中高龄甲高龄者有58人，使用中高龄比例高达50%以上，并且引进自动化设备来减轻员工的工作负担。温家人分处长表示，这种做法是非常暖心，也成为中高龄者就业的幸福企业。记者肖建伟、尹宏区采访报道。